男人意外捡到一块特殊的石头，用牙齿咬过之后让它喜出望外。他认为这一定是价值连城的陨石，于是赶紧把东西带回营地跟同伴分享。同伴虽然感觉到惊讶，但也觉得形状有点怪怪的。瞎说，哪儿怪了？可话音刚落，陨石竟然融化了。男人小心翼翼地上前端详，结果一股大粪味瞬间直通他的天灵盖。这他妈是坨屎！什么陨石？陨屎吧！老子刚才差点吃了它。海豹粪、企鹅粪、贼油粪，老子都见过，这他妈绝对是人拉的。也正是这句话，让他们重新燃起了生的希望。原来他们的飞机失事，已经被困在南极近2个月。男人富春本来是一家婚庆公司老板，为了开发南极婚庆项目，包下飞机前来考察。跟他一起随行的还有搭便机的高空物理学家如意和一名俄罗斯女孩。不料飞机在飞行途中遭遇极端天气，导致飞机坠毁。机上连同驾驶员在内的4人，仅剩他们2人奇迹般幸存。在这荒无人烟、白雪皑皑的极寒之地，他们的手机没有信号，所处的位置也偏离了航线，就连黑匣子也随着飞机一起沉到了深海。没有人知道他们的位置，更不会有人来营救他们。心有不甘的富春奋力爬到山顶，想要寻求一丝生机，无奈手机依然没有信号。他面露绝望的仰天怒吼：“你他妈到底什么意思呀？老子陪了这么多年，眼看就要上市了！”当他爬起来时，发现不远处有一座小木屋，这或许就是他们唯一生存的希望。尽管2人素不相识，但在这难以生存的极寒之地，富春还是背起如意，艰难地向小木屋赶去。可如意却生不如死，由于飞机坠毁时导致他的胫骨断裂，正在遭受难以忍受的疼痛折磨。没过一会儿便不省人事，晕了过去。当他再次醒来时，已经身处木屋之中。虽然暂时有了栖息之地，可他的胫骨断裂，如不能将骨头接上，就会引起大面积肌肉坏死，不久后就会因脏器衰竭而亡。富春虽然没有从医经历，可除他之外，这里并没有其他人。在如意的恳求下，富春只好硬着头皮答应。好在结果还算顺利，如意也得以保住性命。但上厕所又成了他难以启齿的尴尬，毕竟2人不是夫妻。富春灵机一动，把床板锯出一个大洞，再将脸盆放在下面。当富春走出门外进行回避时，意外发现这里有800升柴油和一个发电机，并且发电机还能正常运转，这就意味着他们在这里不会被冻死。随后又在这里搜集了104的罐头和印有中国南极科考队字样的大米。如意通过罐头上的日期信息推算出这里是一个废弃的科考站，而距离小站20公里处就有极光站，也就是说木屋位置离中国的极光站仅有20公里，但具体方向他并不知道。富春单纯的以为只要沿着方圆20公里进行搜寻就能找到，可在这茫茫一片的南极大陆，想要找到极光站犹如现实版的大海捞针，况且外出寻找凶险无比，有可能还没找到极光站就会被冻死在外面。即便如此，富春宁愿死在路上，也不愿坐以待毙。随后如意根据坠机时的太阳方位推算出西边是大海，可以排除。接下来富春只需要搜寻3个方位即可。在如意帮他规划好一切之后，富春背上装备补给，一路北上开始搜寻。按照目前的积雪厚度，他只需要走大约5个小时，差不多就是20公里。如果没有发现极光站，就原路返回。在几天的搜寻途中，虽然一切顺利，但都没有发现极光站的影子。如意根据富春的描述判断出北方也是海，因此接下来只需要重点搜寻东南2个方向即可。经过2天的艰难跋涉，结果东边也是海。现在基本上可以确认，这是一个3面环海的半岛，极光站就在南边。缩小了搜寻范围，让富春紧绷的神经也得以放松，决定钓几条鱼改善一下伙食。可当他满载而归时，不料脚下突然开裂，整个人直接掉进一个冰缝中。当他再次醒来时，被眼前的景象吓到双腿发软。更加绝望的是，他顺着周围找了几条裂缝都没有发现出口。他不甘心被命运的捉弄，可是到如今，如果自己死在这里，意味着如意也无法存活。就在这时，身后的风声让他重新燃起了希望。他顺着风向咬着牙挤过狭小的冰缝，艰难地爬过一个又一个雪洞，眼看出口近在咫尺，不料雪洞又发生坍塌，瞬间将他掩埋。不知过了多久，他凭借强大的毅力再次醒来，利用打火机微弱的灯光艰难地向前攀爬。而此时的如意久久等不到富春的归来，门外的狂风大作也让发电机停摆罢工。在寒冷和饥饿中，他紧握观音吊坠，默默为富春祈祷。可看着窗外结满的冰霜，他的眼神里也充满绝望与悲伤，因为富春携带的食物仅够2天，而现在已经过去了4天。
他努力地爬到门外，用尽全身力气想要重启发动机，不料绳索却被拉断。他万念俱灰地将目光聚焦在了罐头盖上，而富春已经凭借自己强大的求生欲望爬出了雪洞。当他艰难地回到小站之后，眼前的一幕让他悲痛欲绝。好在伤口被冻住，如意才捡回一条命，一次又一次的死里逃生，更加坚定了两人活下去的信念。他们相互约定要一起活下去。为了尽快找到极光站，安顿好如意之后，富春再次出发，一次次无功而返，又一次次踏上希望之途。可由于长时间处在茫茫雪海，富春的双眼开始模糊，雪地的日光反射让他患上了雪盲症，完全看不清前方的路，这让他产生了前所未有的恐惧，开始拼命呼喊如意的名字。幸好他身处小站不远的位置，顺着如意回应的声音回到小站。好在他的眼睛只需要2-3天就能恢复正常。在荒凉孤寂的环境下，两个身处绝境的人竟有一种岁月静好相伴相守的美好感觉，甜蜜的爱情也悄悄萦绕两人的心头。眼睛稍微好转后，富春戴上眼罩再次出发。这次他打算先钓几条鱼补充补给，可刚来到冰面，只见一只巨大的身影从水里闪过，接着冰面就被撞击发生断裂。富春躲闪不及，掉进了冰冷的海里，可出口很快就被冻结。他费尽全力想要撞破冰层，但都于事无补。眼看富春即将沉入海底，幸好一群企鹅从身边穿过，在企鹅的指引下，富春成功找到新的出口，爬回水面。但他浑身湿透，顶着刺骨的寒风，几乎被冻成冰雕，颤颤巍巍的艰难地回到小屋。看着几乎被冻僵命悬一线的富春，如意万分心疼，赶紧脱下衣服帮他取暖。富春又一次挣脱死神之手活了过来，两人的感情也因此更进一步。但食物和柴油几乎耗光，时间已经迫在眉睫。然而祸不单行，如意开始流起了鼻血，因为长时间没有摄入蔬菜，导致如意患上了坏血症。接下来她的牙齿跟指甲都会慢慢脱落，直到死亡。为了让富春好好活下去，如意便给他讲了相濡以沫不如相忘于江湖的故事。什么意思？2条鱼被困住了，互相用口水滋润着对方。与其这样，不如回到江河里，忘了对方。撞死兄弟说反了，相忘于江湖，不如相濡以沫。两人相拥而泣，为命运的安排感到悲哀。随着屋内的火炉渐渐熄灭，柴油耗尽，富春只能再次踏上寻找极光站的希望之路。出发时，他们在海边挖出一个雪坑，并约定好，如果寻找失败，这个雪坑就是两人永远的归宿。看着富春离去的背影，如意心中万分不舍，但更希望富春能好好的活下去，因为他知道自己已经时日无多。在几天的艰难跋涉中，即使他的脚掌被冻黑，面对寸步难行的暴风雪，他都没有一丝放弃的念头。因为他不光是为了自己，还有心中坚守的那份爱情。但无情的暴风雪似乎不想给他任何反抗的机会，将他掩埋在自己的素衣之下。不知过了多久，富春被一只企鹅叫醒，并发现了前方的信号塔。历经千辛万苦，他终于看到了生的希望。可他的双腿已经失去知觉，根本无力前行。于是他捡起一块石头，奋力敲打着油桶。终于在他即将失去意识的时候，一群模糊的身影向他赶来。这一刻，他如释重负，如意终于可以得救了。可当他们即将到达木屋时，突如其来的雪崩汹涌而下，瞬间将小屋淹没。无奈之下，科考人员只能紧急撤退。富春悲痛欲绝，却又无可奈何。人类在大自然面前就是如此渺小。当晚，他似乎做了一个梦，梦见自己驾驶雪地摩托车去到了两人约定好的归宿地点，看到如意正静静地躺在那里。他悲痛地抱起如意，直到她缓缓睁开眼睛。愿我的所爱继续活着，你要继续绚烂的将生命怒放。